猪耳朵这样做包你吃一回享两回。猪耳烧起猪毛，用水穿透，香料辣椒葱姜蒜炒香倒入炖罐，下入猪耳、盐、鸡精、白胡椒、鱼露、料酒、糖色、老抽，大火烧开转小火煮 1.5 小时，把猪耳浇上卤水，拿起来用保鲜膜裹紧，压上重物，凉透后边角料垫底，其余部分切片装盘，美味即成。